明天立法院院长的选举，我们会一致投票支持本党党团成员黄珊珊。考题出半天，蓝绿都见了，政治大戏上演半个月，民众党写的结局是自推院长人选，定调首轮若落败，八名立委第二轮将弃权不投，要保全主体性，但被解读保送韩国瑜当立院龙头。那我们直接投不是更是小蓝？既不想当小蓝，也不想当小绿。我们希望我们是台湾新政治的一个代表。用八席让蓝绿白忙一场，政治评论员黄志贤痛批：没见过这样自私的党，演了半天也只会挑拨。前立委林卓水炮轰柯文哲放弃成为宪政改革缔造者，把自己搞成破坏王。尊重。民主政治这样推动，先前释出善意，也具体回应民众党诉求的游锡堃语带无奈。而民众党决定投自己，蓝绿白若都没跑票，国民党预估掌握52+5党2票，民进党51票，韩江配将获胜。但蓝营打起预防针，向平面媒体透露，目前有4票不稳，包含新科菜鸟、亲友在绿营政府任职或涉及法律问题的立委有跑票可能，届时韩江配跑3票以上就会落。而卷入搜狗收贿案遭国民党停权处分的无党籍立委陈超明被问到这问题，外面传说归他传说，我心中自有定见。那会全力支持韩国瑜吗？我心中自有定见。如果民进党动用司法的压迫、政治利益的交换，或者是权位的勾结，来搞烂明天国会议长、副议长的选举，这就是让台湾进入最黑暗的一面。我也讲很清楚，我们国民党会祭出最严格的党纪，绝不容许任何的跑票。对于国民党的预告，民进党总召柯建铭回应，国民党要对自己有信心，把票顾好。国会龙头之争，大家各凭本事。三立新闻李正亮、邓文君小组。